大家好，这里是带大家探索宇宙的科幻战舰。今天星星给大家带来的是由傻逼公司拍摄的邵氏科幻片。Sorry， 口误。今天星星给大家带来的是由邵氏公司拍摄的傻逼科幻片《中国超人》。Sorry。故事要从一只怪兽的袭击讲起。天外飞来一只不明魔兽，城市里火灾肆虐。记者向科学研究所所长求证怪兽资料，怪兽长啥样，从哪里来，往何处去。所长挥了挥手，对不起，无可奉告。很快地震研究所传来报告，离科学院研究所100里的魔鬼山发生12级地震。你问我12级地震下为何研究所依然完好无损，不要问，因为地震刚刚传到。这次12级大地震一共持续了5秒，所长不愧是老领导，地震之后镇定自若地发布命令。大家别慌，继续工作。研究所发动卫星追踪，发现魔兽山出现一头大怪兽，口生2只大獠牙，眼镶一颗绿宝石，但那只是骗人的外表，怪兽其实长这样。女魔头通过千里传音向地球人宣战：地球上的人类听着，我是冰河魔主，我已经将地球占领，从现在起我是地球的新主人。另一边的男主角雷马正在火灾现场救人，接到总部通知后立马赶了回去。研究所召开会议商讨对策，所长建议执行中国超人计划。顾名思义，计划的核心要素就是中国超人。所长耗费几十年心血研究出一套技术，可以将普通人变成水火不侵、刀枪不入的超人。雷马成了所长的第一个试验品。魔鬼山中，女魔头召唤出小弟穿山怪、植物怪，向着人类进击。怪兽兵分两路，穿山怪掳走研究所龙套阿明，植物怪闯进研究所准备来个一锅端。此时正值所长改造雷马的关键时刻，研究员顶住压力恢复了研究所供电，雷马成功变身成为中国超人。乍一出山的中国超人和植物怪比试了一番拳脚功夫，植物怪不敌超人，只好开启飞雷神跑路。中国超人一招风魔弹封印了植物怪的忍术，接着一招奥特射线送植物怪领了盒饭。阿明被穿山怪带回魔鬼山，惨遭女魔头洗脑，成为一个工具人。女魔头派阿明回到研究所偷取超人制作图，顶着一副大黑眼圈的阿明用摄魂术迷晕同事，拍下超人制作图。被赶到的同事小龙发现阿明开着魔笛逃遁，小龙紧追不舍，却落入对方圈套，被魔鬼山怪物包围。不过没关系，队友大家都有。雷马率领一群龙套及时赶到，大哥对大哥，龙套对龙套。雷马见大哥龙虾怪身手不俗，也放出大招。还没搞定龙虾怪，又一只喷火怪窜了出来。喷火怪的射线比超人更强，将超人打落水中，超人且战且退，最后一招踢云纵飞到喷火怪身后完成反杀。接着超人又找上龙虾怪，龙虾怪怕身小肉少大家不够吃，变身超大版龙虾大礼包。超人表示这是公关门前耍大刀，变身超人之父，一脚踩死了这只小龙虾，绿翔溅了一地。女魔头一连折损3员大将，气得直挥小皮鞭。她派出穿山怪打算炸掉研究所，恰巧所长女儿小美和侄子小五在附近躲猫猫，穿山怪绑住小美小五，准备将他们和研究所一起埋葬。好在雷马及时赶到取走了炸弹，女魔头仍不甘心。夜间她派穿山怪掳走小美，还威胁所长第二天单独前往恶魔山。第二天所长单刀赴会来到魔鬼山，女魔头施展淫威想让所长为她效命，所长大义凛然，临死不屈，别忘了他可是有中国超人撑腰的男人。女魔头不屑一顾，他已通过制作图洞穿超人奥特射线的秘密，只要喷出大量水蒸气凝成乌云遮住太阳，奥特射线就无法生效。事情果如女魔头所料，超人和穿山怪喷火怪鏖战正酣，女魔头却喷出乌云挡住太阳，超人无法使用奥特射线，连连吃亏。就在怪物得意之时，超人却使出新招追风腿，送怪物领了盒饭。冰者轨道只会一招的超人叫咸蛋超人，深藏不露那才是中国超人。一阵厮杀之后，超人杀到女魔头大本营，女魔头手下得力战将天眼魔女前来护驾，没想到超人还有一招圆月弯刀，送魔女下了地狱。这下女魔头终于出山，这会变的气势怕是能站上一夜。雷马，今天不是你死就是我。超人没有多费口舌，和挥鞭的女魔头大战300回合，女魔头体力不支打算逃走，
超人紧随其后，却被女魔头寒冰真气冻住，眼看就要超人变衰人，身上的五颗充能弹却立下大功，充能满点的超人瞬间解除冰冻，女魔头化身龙人和超人决一死战，超人再次祭出圆月弯刀，没想到女魔头还会鬼畜。最后中国超人使出毁天灭地的闪电拳，终于让女魔头人间蒸发。超人救出所长和小美，画面上出现字幕，邵氏出品，必属佳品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我是爱你们的星星，我们下期再见。